第十二集。简宁觉得自己就好像一桶水，他的求生知识在不断的倾倒进小二黑的水桶里。有一天水倒完的话，他对于小二黑就可有可无了。所以在这之前，他要努力让自己的水桶里也多一些水，然后等小二黑把红角鹿拖回来之后，他会给红角鹿剥皮，然后和简宁一起将红角鹿撕成两半上火炙烤。他好像也知道简宁想要红角鹿的皮，所以都会刻意击碎红角鹿的头部。简宁就觉得很好奇，看来小二黑对上红角鹿完全是游刃有余。他也不知道他第一天回来为什么会受伤。小二黑还是恪守私有制原则，红角鹿一定是一人一半，除非简宁主动馈赠，否则他的东西小二黑是绝对不会碰的。简宁有意留了几块烧烤到半熟的鹿肉带回山崖上，用圆叶树叶包起来，然后装进篮子里，悬挂到突出的大石头上。过了四五天去看，鹿肉基本上已经快风干了。这片大陆的气候实在是相当干燥，他安心多了。在异世大陆能找到储存食物的办法，就让人多了几分底气。他尝试把半熟的肉放进嘴里，本来只是想尝尝有没有腐坏，不过却惊讶地发现这种风干鹿肉可以说别有一番风味。红角鹿的肉实在是太嫩了，有时候都吃不出筋脉，但风干鹿肉就比较耐咀嚼，奶香和咸味已经深入到肉的纤维中，就算是白口吃都不会觉得腥臊。简宁又试着再烤制了一下风干肉，结果遗憾地发现再经烤制，风干鹿肉的口感就有点太干了。小二黑倒是蛮爱吃的，他可能是当成零食，可以仔仔细细的一条一条纤维的吃上一天。简宁就觉得这种肉比较适合做汤。一说到做汤，简宁就意识到他们可以开发出一个锅子，有了锅就可以发展出炖菜、炒菜等等一切与烤有很大不同的饮食。而且简宁也着实需要一个大锅子，以便煮一煮兽皮。红角鹿兽皮在单纯的风干后会变得相当的脆，简宁随手一撕就会裂开。他想来想去，也只能想到先煮一煮兽皮再去风干的办法，来试试看能不能增加兽皮的韧度。不过到现在他都还没发现适合做锅子的东西。他自己的小锅和帐篷一起，自从在五指树林里醒来就不知道去哪里了。简宁就只好开始在四周努力发掘可以做锅的东西。小二黑好像对小溪边相当的放心，这么多天以来他从来没有把简宁带到别的地方去过。简宁觉得这是因为这片树林里根本没有大型动物生存，仅有的一些小型动物也根本不敢靠近他，所以他也只能在周围发掘一下材料。简宁一开始想的是长叶树的树皮，不过他刮蹭下来一些后就直接否决了这个想法。树皮虽然坚韧，但是也薄，承重力可能并不是太好，装满水之后破裂的可能性相当大。然后他开始打量用红角鹿的头盖骨什么的做汤，但很快又沸然而止。那么小的一头鹿，头盖骨能有多大？浅浅的一泓水都可能洒出来，
原叶树的树干部分又相当的脆，上火一烤就会有裂痕。新叶树的树干部分实在是太能吃水了，而且还会滴滴答答的往下渗漏。简宁最后发现，他别无选择，只能着手开发长叶树的用途。这就没法依靠小二黑了。二黑力气虽大，但对付木质绵软的长叶树也着实有点强猫所难了。简宁下了一个艰难的决定，是时候把开山刀拿出来用了。山崖上已经和简宁刚到的时候有了很大的不同，当时的断崖不过是个四处都是嶙峋怪石、地面凹凸不平的崖面，现在已经是乱中有序，有一点巢穴的样子了。简宁发现洗衣草相当的柔韧，他试着编织出了一些草席，虽然还比不上军用雨衣，但是相对直接在实地上睡觉，那当然是有很大的区别。还有那些纤维太粗硬，根本没法食用的大原叶，开发失败的红角鹿皮，总之就是一切可以拿来做垫子的东西，简宁都塞到了军用雨衣下面，他们就有了一张软绵绵的床。简宁还以书背为诱饵，诱惑小二黑在床边摆了一圈大石头，只留下了一个出入的口子，他把这个叫做卧室，虽然更像是一个大猫窝。或许出自天性，小二黑相当喜欢这样的设计，虽说到现在还没有见到猛禽，但这样的设计无疑是让断崖更加安全。猛禽来袭的话，窝里的住客就有了充足的时间躲藏。简宁又用石块在小二黑惯常方便的角落圈了一个厕所出来，小二黑自己都是站在山崖边上小厕，大厕他会在上完之后用尾巴把它扫到山崖下去。简宁采集了一大堆大圆叶，林子边上的圆叶树都被他弄得面目全非了。他在厕所里放了一大叠，然后蹲下身取过一张放在身下，在圆叶上做恩恩状，再把圆叶包起来丢到山崖底下。小二黑一下就明白了他的意思，他高兴的尾巴上下猛甩，一下下的猛击地面，然后又爱惜地拿过自己的尾巴冲着简宁一阵喵呜。很显然小二黑是相当爱惜自己的长尾巴的，能让他免遭脏污，他很高兴。好，你愿意配合就好，简宁也很欣慰，崖面上就少了一些不愉快的气息。现在谁要上厕所都是进石圈里，然后取用圆叶。小溪边的树林相当的大，以小二黑纵跃的速度都要20来分钟才能穿过，这还不算往小溪另外一边拓展过去的树海。在这片大陆上，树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资源，简宁也越来越喜欢这些不会说话的伙伴了，他觉得自己开始生活得像个人了，至少在上厕所这件事上有了自己的隐私。在卧室和厕所之间的区域就相当于劳作区，简宁的很多编织工作都是在这里完成的，他已经放弃了进入大石头后头那个空洞的想法，甚至觉得这个空洞也不是小二黑封起来的，因为他和小二黑在一块儿生活了20多天，小二黑表现得好像根本不知道后头有个空洞的样子，所以他开始把崖面当做一个家来布置。从这片大陆的气候来看，他觉得下雨的可能性
相当小。不过虽然这样，简宁还是把背包挂在一块凸起的石头下方，这样如果下雨，背包就不会被淋湿。他一直惦记着五指树海里的步枪。这块大陆的日升月落和地球的时间差不多，简宁用手表测量过，大概白天能持续个十五六个小时，夜晚也有十个小时的长度，一天只是比地球长了两个小时左右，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小二黑和他也渐渐地熟悉了起来，他对他的防心好像在渐渐地消退。简宁在断崖上随便走动，随便碰触他的身体都不会让小二黑惊讶，就连下崖的时候，简宁也被允许以嘴唇部靠近他的脖子。小二黑很喜欢简宁给的牛仔裙，一直也没有脱下来。简宁觉得这是因为他多少起到了保护隐私处的作用，再强壮的生物，隐私处必定还是脆弱的。他筹划着拿过开山刀砍伐下长叶树的树枝后，如果真的能加工好兽皮，就给小二黑做一件兽皮裙。不过就在这天早上，他醒来上厕所的时候，感到下腹冲刷过一阵熟悉的暖流，接着鲜红的血迹出现在了原液上，他来潮了。小二黑迷惑的咪呜声也随之响起，接下来兽人的头部出现在了石头上方，他大大的黄眼眨也不眨地看着简宁。简宁觉得他眼底的情绪大约是迷惑与担忧。虽说简宁也知道小二黑的关心出于诚挚，并没有什么变态的成分，但他也真的很不习惯被别人紧盯着上厕所。简宁静静地蹲在厕所里和小二黑对视了一段时间。你打不打算走啊？他小心翼翼地问小二黑。小二黑也不知道听懂了没有，他也发出了一长串抑扬顿挫的叫声，从喵呜到呜咪声都涵盖在内。简宁再一次确定，在小二黑的种族里已经存在了语言这东西，不过这也没法把他从现在的窘境里救出来。会说话能有什么用啊？尼玛，语言不通啊！简宁只好冲着小二黑发出了呜咪呜咪的可怜叫声，他多少也能明白小二黑发出的几种叫声之间的不同。喵嗷声只有在情绪激动的时候才会出现，一般来说是小二黑尝到美食的时候才会出现的。之前在误会他也会说猫语的时候也出现过一次。呼噜声倒是和在地球上的猫语相通，代表了极致的舒服，还有代表笑声的喘息声，好奇的咕噜声，还有疑惑的呜呜声，可怜的咪呜声。之前他曾经出于好奇去考察过小二黑对厕所的掌握情况，他实在很怕小二黑把厕纸用的原液塞到嘴里吃。那时候小二黑就是一边调转身子不让简宁看到自己的排泄部位，一边发出可怜的呜咪声，好像在说请你不要看了，你看着我没办法办事儿。简宁现在就尝试着模仿起了兽人当时的举动，一边转着身子面对着兽人，一边发出了可怜的呜咪声。小二黑顿时瞪大了双眼，尾巴开始大幅度的摇摆，他又冲简宁嚷叫了一长串含义不明的猫语，还伴随了手势动作和尾巴的频繁摇摆。
简宁就只好继续以不变应万变，用乌咪声回应所有的疑问。兽人大概也慢慢懂得过来，简宁是不会说猫语的，乌咪声都是现学的。他的肩膀渐渐地耷拉了下来，尾巴也垂到了地面上，没精打采地拍打着地上的小碎石，沮丧之情不言而喻。简宁却大大地松了口气，在兽人转身离去后，他迅速处理掉了自己的生理问题，然后又撕了几张原液垫在内裤里，这才起身扶着石头出了厕所。生理期第一天常见的虚软和酸痛，让他无心去关心小二黑的情绪，只顾着摇摇摆摆地走到床前瘫软进巢里。小二黑却一直站在崖边遥望着某个方向没有动弹。过了好一会儿，他才响亮地喵嗷了几声，回身走进了卧室。简宁一直告诉自己不要太人性化小二黑，但是他没有办法，兽人脸上的表情明明白白地写着关心，甚至还有一丝温柔。小二黑开始长声吟叫，以自己的脸颊蹭起了简宁的脸颊。估计是简宁一反常态，不再活力四射，让兽人感觉到了不对。简宁的眼眶居然都渐渐潮热起来。女人在生理期的时候最容易动感情了，再说兽人的关心又是这样的诚挚，他根本就没有学会作为。我没事，他一遍又一遍地回答小二黑。我没事，我没事。小二黑却好像没有听懂简宁的意思，他依然担忧地凝视着简宁，不时以脸颊蹭蹭简宁的脸颊颈侧，一步都没有离开简宁，就连简宁翻个身，他都会跟着换到简宁目光所及的那一侧。今天本来是他们下崖的日子，但是简宁身体不舒服，对小二黑来说好像是个很大的打击，他一点都没有去猎食的意思。简宁躺在巢穴里就渐渐地开始犯愁了，崖上也不是没有储备的食物，他逐日来储存下来的红角鹿肉够两个人吃的了，但是兽人可以吃半风干的生肉，简宁自己却没办法啃下生肉，这是他跨不过的一条线。等到两个太阳都高挂在天边的时候，简宁就从床上起来了。生在异世大陆，还想玩娇小姐的那一套，简宁还没那么公主病。他在小二黑跟前做了几个表示健壮的动作，又试图攀爬到小二黑身上。小二黑却一直表现得相当保守，躲避着简宁的动作，疑虑重重地望着简宁的下身，他甚至还指着简宁的裆部发出好奇的呜呜声，好像在问你为什么一直在流血。浓重的血味当然是瞒不过小二黑的，简宁也没办法解释这么复杂的问题，他只能不断地高举双手，又蹦来蹦去地表示自己不要紧。两人僵持了一段时间，兽人似乎终于受不了这种无法沟通的状态了，他回身抓过自己的尾巴，在简宁眼前晃来晃去，又去摸简宁的屁股。这一次简宁懂得了兽人的意思，你的尾巴呢？不过他还是没懂他们为什么从出血说到了尾巴上。简宁也只好光顾着摇头耸肩，对兽人拼命地摆手，我没有尾巴。也不知道这句话到底有没有传递到兽人的脑袋瓜子里，兽人停下动作
侧头迷惑地看着简宁，双瞳又开始在圆直之间急剧转化，尾巴也来回拍打个不停。又过了一会儿，他似乎下定了决心，张开双手示意简宁攀爬到自己的身躯。其实简宁自己都没有发现，他们已经可以进行简单的交流，虽然还是以肢体语言为主。简宁就连忙去捡几块风干肉放在篮子里，又把水壶和打火机带上。他犹豫了一下，还是从背包里抽出了开山刀，放到了篮子里。新东西的确也引起了小二黑的好奇心。